北京冬奥开幕倒数2天，多国掀起抵制浪潮。原本体育署也宣布不派员参加开闭幕式，但却突然大转弯。中华奥会1月31号发布新闻稿指出，多次接获国际奥会通知，要求代表团派员出席开闭幕典礼。与体育署磋商后，决定调整规划，派员出席开闭幕典礼，但也被民间团体批评，会让台湾人被看不起。副总统去。这个洪都拉斯，他还要发表说台湾有什么副总统，我们还去，那台湾人会被看成什么？这个事情是知识体大，这个某种程度也是藐视国会。杨宪宏话说得很气，还秀出立法院通过的决议文，要求行政院审慎评估全球抵制北京冬奥的局势，适当时机做出回应。毕竟看看大多国家早已表态，包括美国、英国、加拿大、澳洲、纽西兰都以中国迫害新疆及香港人权宣布外交抵制。德国、日本、立陶宛、荷兰、瑞典等也以政治和防疫考量不派官员参加。国际奥会确实非常有诚意的要帮忙解决这2方面我们的顾虑，国家一体的立场里面，我们是一起做这个决定的。那我相信政府一定是以国家的整体利益作为考虑的。尽管中华奥会强调这是采纳国际奥会建议，但过去台湾主办国际赛事，中国多次杯葛，像是2009年高雄市运会开幕式，中国代表团只有举牌员进场，其他人统统缺席。2017年台北市大运，中国队也缺席开闭幕式。现在在国际奥会建议下，我方派人参加北京冬奥开闭幕式，就怕中国又会给我方穿小鞋，上演借机矮化的政治秀。3人全华当风周凯台北报道。